朋友们好，今天是个好天气，晴空万里。这个鸽子晃来晃去，你看，这估计说是昨天晚上产的蛋。我把那个给它关起来了，我就不想让它们在鸽舍里面产蛋。哎呀，它跑到这边来。这里也好产蛋的吗？这是啥玩意儿？哎，好了好了好了，哟，烂喽，这个烂喽，烂了就收起来吧，给它换个假蛋过来，不能在那边产蛋的，那边产蛋的话，鸽子跑来跑去，很受影响的。拿个假蛋过去。如果我要是把那个台子上面，就是这个打开，它会不会在这边继续产蛋呢？朋友们，试一下呗。这是它以前在的地方，给，就在这，这样能行吗？看样子是很愿意这样的，不在，不在，你看看吧。要是不在的话，我回头就把那个窝给它拿在这里面，拿在这个底下来。加菲。这两天有点小事，没来得及打扫鸽舍，有点小脏。下来喽，看这后面出去的这个都是刚开家的小鸽子啊。刚好就剩他们3个，还有这个大鸽子，大鸽子不让它出去。我回头观察，看他那个要不要在那里孵蛋。继续观望。其实鸽子还是很固执的，它在这个地方叫的窝嘛，我给它把那上面打开了，它也不在这里的。助他一臂之力，不能再把蛋给摔破了，是吧？咦，我之前还放了个假蛋在里面。这样看看吧，这样应该是100%在这里了。看这只鸽子，它就在这里孵蛋的，放个草窝，它根本都不害怕。叫它到那里面去呢，它还不去，你说奇怪吧？这两个蛋估计说要拿走了，因为什么呢？这里不是能放草窝孵蛋的地方，你也太狠了。不让你产蛋，就要产在水泥地上。哎，头大呀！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。等它下完第二颗蛋，我们就给它搬家了。我们下期再见，记得点赞。